这样子吗？好，我可以了。第二次。第一 round 已经把钱都抓走了。这里呢？这边。要什么？要什么？哪里拿？站起来了。拿什么？站起来。那个把杯子丢了啦。孩子不要。这里，这里。这里，这里。那个喜不喜欢？还要拿什么？你要拿什么？这个是哪一招啊？都会拿书哎、欸，嗯，书拿了很多次。在家里会看看书好啊。哇，书是什么？这么就是文学家。然后这个时候又干扰物来了，哎，教授，文静怡，你要拿钱吗？有没有看到这个？哎，不要、啊，第二次，哎，哎，要干扰吗？他把大蒜拿走。大蒜是什么意思？蒜会蒜，鸡腿不要，腿还是要这个。爸爸那里有什么？爸爸那里有什么亮亮的？没，也没有。太远了，他喜欢麦克风了。那你不用。吉他，第一次已经抢了就好了。那个就算数了，这次是输。好了，第二次就是输了啦，因为他原本第一个是拿麦克风嘛，可是他不要麦克风，还是让他输啊。啊，其他不这样就对了啦，好好认真看哦、啊，还没有仔细看啊？第三次吗？不用了，来啦，好，给他玩了，好。